交通局、地震局、观光局的三个机关的这个业务质询，每位议员质询时间15分钟。第一位质询的议员是朱暖英议员，现在开始，请朱暖英议员，谢谢。好，主席，大家早。大家早，阿内玛卡差不多，这边哈靠精神，这边唔但是今天拢爱向咨询的这个目标哈，所以无啥物精神的款呐哈，所以啊，希望你们振作一点呐、啊。我们长辈常说，